哎呀，哎，你这王八怎么卖的？我这王八，哎，你怎么骂人呢？你才是王八呢！哎呀，不是说你是王八，是我，你那个王八粉怎么卖的？哦，你说的是这个神龟酸梅粉吗？哎，对对对，你要说话说清楚点。我先尝一下好吃吧，好吃的话我多要几袋啊。味儿，来给我拿十包。要十包呀？这是十一包，你吃了一包，刚好十包啊。你数都没数就刚好十包，我俩数一下。数吧数吧。二四六八袋嘛，这不幸亏我数了一下，要不然又被你黑两袋。什么？我看看，二四六八，哎，还真是八袋。你这做买卖一点也不诚信，不老实，不买了。